照例中午吃完饭出来运动一会儿。今天的风特别大，所以这公园里都没有几个人。从这个视频里不太能看得出来，但是真的是挺冷。体感温度我感觉也就在2、3度的样子。这是打一遍老家二路。老家二路的前5个动作和一路是一样的。这里尝试了一下，就是这个之前听教拳的老师说“欲左先右，欲右先左”这种思想，尝试了一下。单边，一路里面的单边特别多。翻花舞袖，其实昨晚没太睡好，但今天中午打了2遍拳之后，感觉变好了很多。到现在学拳差不多有1年了吧，确确实实能感觉到这个打拳有一些正向的影响。大红拳、小红拳，但归根到底这都是云手。这个往后交叉撤步的时候，身体特别容易不平衡，到现在还是有这个问题。道奇龙动作不太流畅。什么交叉车步，爸爸？已经过去了。这一招叫里变里变。里面好搞笑。这是哪儿？爸爸，里变这个名字好搞笑。刚才那个叫劈架子。劈架子，人劈架子呗。黄龙三角水，又是这个交叉后撤步。左冲右冲。
这个时候衣服掉了，但是现在没看到。这个时候应该是看到了，然后犹豫了一下，结果动作错了。谁的衣服掉了？爸爸的衣服掉了，就这个。今天风太大了。是这个。对，然后上面因为还有手机，还有相机，刚才担心摔坏了，就直接动作做错了。摇篮肘、顺篮肘和窝里泡，左右3法，回头井栏之入。其实除了这个还打了一路，另外还站了一会儿桩。这桩是什么？只剪辑这一段吧。然后今天是圣诞节，晚上吃了一顿火锅，给大家看一下。祝大家圣诞节快乐！你也祝大家圣诞节快乐！我看见你的鞋头子了。